俺たちの対戦相手はおめえらか。楽勝だな。そうみたいだな。お前が威張るな。そんなのやってみなきゃわからないだろ。それがわかるんだ。先生、お願いします。俺のペアは転がすことに全てをかけ、転がすこと全てが得意なローリングエンジン、転がしプンコローだからさ。ちなみに好きな食べ物はロールケーキ、音楽はローリングストーンズしか聞かないぜ。荒組って一体。大家好，我是邱老侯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来看今天的这一篇齁。我们先看齁，我把它调回来。哦，刚才应该是在好，那我们来看今天的这个卡通齁。好，到这一句齁。我们一句一句讲解齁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哼，俺たちの対戦相手はおめえらか。楽勝だな。他说哼哼哼哼齁，哼就是我们中文的哼。俺たち齁，我们齁，这边我们是指我们这个玫瑰班。対戦相手齁，対戦是对战，就是比赛的。艾特是对象齁，我们玫瑰班比赛的对象。欧妹齁，我们看一下欧妹，我们这个上面才有讲过。欧妹是你这家伙齁，欧妹是你这家伙。然后他的声音去转一下齁，变一下叫欧妹。欧妹就是欧妹齁，就是你这家伙。那我们这个拉的话是复数齁，那我们就说啊，你这些家伙们。你这些家伙们，其实不像中文哦，所以我们就翻你们就好了。说 oh my 就是 oh my 就是你这家伙，那拉是复数哈，所以 oh my 啦 oh my 啦，说你们这群家伙，他是妈哦，所以等于是哼，我在大吉呢，台生爱德哇哈，我们的这个对战的对象，我们比赛的对象 oh my 啦卡 oh my 啦卡哈，就是是你们这群家伙吗？哦。拉库修巴纳，好，我们看一下去。苏米在的呢，我来的。跳一句了哈，等一下。对吧？誰だっけ？忘れたのか、バラ組のチーターこと。どこしく？カブラだ。俺たちの対戦相手はおめえらか、楽勝だな。好，拉库修巴纳哈，拉库修巴纳就是拉库修是拉库修都赢得很轻松啊，大师是。那这个拉就等于是奶齁，比较提醒对方齁。那男生比较喜欢讲拉，所以拉库修打拉说我们会赢得很轻松呢，我们的对手是你们呢。然后小新就讲苏米代的呢，苏米代齁，好像是这样，米代是好像是啊，苏是代表上一句，好像是你们会赢得很轻松呢。齁，这个答是是。那个拿是哪哦？所以啊，好像你们真的会赢得很轻松呢。OK。我来个一百的。好。OK。好，下一句，我卖，我卖是你这家伙一百路的哈。我们看一下，我卖是你这家伙。好，这个一百路哈，就是很拽啦，或者是说一些大话，或者是很嚣张的意思哈。那我们这个动三加那，我们讲过很多次齁，你命令型的否定就是原型加那，就是不齁，就是说啊你不要干嘛，动三加那是你不要干嘛，就是命令型否定齁。所以我妈一个一巴路呢说什么，你不要嚣张了啦，你不要拽了啦，看懂没有？看懂齁。所以他们两个都对他说小心，你不要嚣张，你不要拽了，怎么样齁？因为他摆出很拽的姿势说对啊，会赢得很轻松呢。齁，然后他们就说啊，你不要摆出这么，你不要讲大话，你不要这么嚣张，有没有？好，我再看。そんなのやってみなきゃわからないだろ。风间说そんなの齁，那样的事情齁，そんな是那样只是啊，你们赢得很轻松啊，这个 no 是名词化齁，你们赢得很轻松齁，やってみなきゃ齁。好，这个亚鲁是做
那やってみるぞ。做看看。哦，やってみる是做看看。哦，那东西叫拿起来是，哦，不做或者是不做不行哈、哦，这个是口语的句型。OK。嗯，好，やるぞ做，やってみるぞ做看看。那东西叫拿起来是不做。好，那我们把这三个合在一起哈、哦，所以やってみる。那等于就是做看看，然后你再接这个 Nakia 哈、哦，所以不做看看的话，哦，不做看看，那等于就是做看看嘛 ，Nakia 是否定不，所以不做看看的话，わからない不知道哈、哦，所以やってみなきゃわからない是什么？不做的话不知道。好 ，OK 啊、哦，那个打漏是把，啊什么意思？说 OK 啊、哦，他说 so na no 哦那样的事情哈、哦，就是说你们会赢得很轻松，你们这个。玫瑰班会赢得很轻松，那样的事情。やってみなきゃ哈，如果没有做看看，这边的做是指什么？你没有这边做看看是指你没有跟我们比赛看看的话，没有跟我们这个向日葵班比赛看看的话，我看到那里打喽，不知道吧？哦，你怎么知道你会赢？你不知道你会赢吧？所以如果你没有跟我们比看看的话，你怎么知道你会赢？哦，那往下看。それがわかるんだ。好 ，sorry 哥，他说 ，sorry 哥是那个事情，那是什么？我们会赢那个事情。我靠，恩达哦，恩达是强调，强调说，当然我们什么那个会赢的那个事情，我们当然知道，我当然知道我们会赢。这个这里面这个 sorry 是指什么？那件事情是我们会赢那个赢得很轻松那个事情。我靠，我是知道，我靠，恩达，好，我们知道，我靠，我是知道，我当然知道我们会赢，有没有？先生，好、哦，下一句。先生，お願いします。好。一般我们学的那个神圣，就是看到老师，还是看到医生的时候，还是看一些很有技术的什么哈、哦，我们会叫他神圣。好、哦、，OK， 那这边的话，哎，好、哦，看那个哈、哦，这边的神圣 onegai shimasu， 这边的神圣要翻大师。好、哦，如果你看日本的古装剧的时候，有没有 ？OK， 通常会怎么样哈、哦？好。那个通常看日本古装剧有没有？哎、欸，哦，那个怎么讲？好，我看一下啊、哦，阿库托库少年哦，好，我看一下，阿库托库二德商人就是那个品性很坏的商人，我们中文就可以以我们今天来翻，我们二德商人我们可以翻奸商，好、哦。那、啊、你看日本的那种武装剧，尤其是那种强巴拉，哦，强巴拉就是那种，我打一下，强巴拉哈，强巴拉就是那种，哦，你看到日本古装剧哈，就是有一个人，哦，就是日本的那种武侠片呐、啊，日本武侠片叫强巴拉，那通常是怎么拍哦？通常是一个拿剑的人，然后被一群人包围，然后这个人，然后把。一个人拿剑被一群人包围，然后这个人把所有人杀掉，这种戏就叫强巴拉。那我们的字典是翻那种日本武侠那个什么，武侠剧的那种片段哈、哦，就是一个人拿刀跟人家对砍，然后把全部人杀掉，这个是强巴拉。好、哦，那通常哈、哦，你看这种电影的时候，还是这种连续剧的时候，有没有？通常这个阿库多库少年哈、哦，这种。二德商人就是那种很坏的商人，我们这边中文就翻奸商。哦，古时候那种奸商有没有？那种很坏的那种员外哈、哦，很坏的有钱人。好、哦，那他为了避免仇家的报仇，他通常会养一群小喽啰，一群小流氓啊，小流氓有没有？但是那为了以防万一，他通常会养一个神社。哦，通常就是小喽啰都被打倒的时候。然后就会有一个很厉害的那个很坏的那个哦，那个看起来像大流氓的，哦，然后那个商人就会讲，先生お願いします，就是说大师拜托你了，哦，他就会请一个就是武功高强的那种剑客来当他的保镖，那个场面的时候，他就会讲先生お願いします，哦，就是说，啊这边的神社指的是大师，哦，就是说啊这个剑术大师，哦，这个大侠拜托你了，哦，帮我哦解决掉他。好、哦，那他这个，那你蜡笔小新这个卡通这个场面，好像就是在模仿这个的哈、哦，就是
哦，就是有找那种武术特别高强的那种保镖还是那种打手，哦，然后就会，然后因为那种他的剑术很高强，所以他们就会说啊，先生，お願いします，就是大师拜托你了，拜托你帮我解决掉他。哦，那他这一幕很像那个，哦，所以他这一句それがわかるんだ，他说。那个事情我当然知道哈，我靠，就知道，我当然知道，知道哦。那个事情是说啊，那个我们会赢得很轻松，我当然知道了，我当然知道我们会赢得很轻松。为什么？先生お願いします哦，他说什么？大师拜托你了，哦。那他这边指的大师是指什么？指保龄球大师哦，说保龄球大师拜托你了。嘿，那我们下看。这块这句还讲蛮快的 ，Ore no pea 哈 ，Ore 是我哈，比较粗俗的我 ，pea 上次我们讲是一组还是一对有没有？好，那 Ore pea 是什么？这边是跟我一组的，跟我一对的。Gorogas 哈，他动词只要师姐就是他动词 ，Gorogas 是去转什么？去旋转什么东西叫 Gorogas？ 去转什么东西？去旋转什么东西叫 Gorogas？ Gorogas koto ni。你是对这个旋转的这个事情，转东西的事情 ，spade yo kake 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 kake 好，这个 spade yo 所有好，全部好，你这个 kake 就是赌博或者是赌上什么好，那我们看一下 哦 kane yo kake 就是什么赌钱 ，kane yo kake 就赌钱，那你前面是麻将你好，麻将就是麻将哈，那麻将你 o kane yo kake 是什么？就赌麻将哈，麻将赌钱哈 ，OK 啊，好，再讲一遍，我要放大一点。卡内奥卡可以就赌钱，那麻将你卡内奥卡可以什么？在麻将上赌钱就是赌麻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一句比较常讲 ，inoji 要卡可以得哈 ，inoji 是性命，那 inoji 要卡可以得什么？赌上性命。他卡五是哦比赛。哦，或者是战斗哈，赌上性命来奋战哈，赌上性命来比赛哈。OK， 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塔塔高的发音。哦，他卡卡五，哦，所以inochi 要卡卡的，他卡卡五是什么？赌上性命来奋战哦，拼命奋战哦，比上性命来战斗哈、哦。我们看下去，空岛の研究に哈，好、哦，这一哦，这次的研究，我们看一下 ，spade 要卡卡的一路哈，我赌上了全部，哦 ，spade 是全部或是一切，所以我赌上了我的一切。好、哦，在这一次的研究，我赌上我的一切哈、哦。有一些研究可能很花钱，好、哦，好、哦、，OK， 好、哦，就为了做这次研究哈、哦，我卖房子哈，赌、哦、上我的一切有没有？还是这次的意思哈、哦？所以 spade yo kakeru 是赌上了一切 ，inoji yo kakeru 是赌上了我的性命。那看这字，好、哦，看这句也好。哦他说 ：“Ore no pea wa 哈，跟我一组的，跟我一对的，哦 ，Gorogas koto ni 哦，对这个转东西、转笔、转球、转什么、转什么的这些 ，spade yo kake， 他赌上了全，他赌上他的一切，然后再哦，再做这个哦，再转东西，什么意思？哦，看到吗？嗯，如果以中文来讲哈啊，好、哦。”我的朋友哈、哦，跳跳虎哈、哦，赌上了一切，在这个日本律师考试有没有？花了赌上他的青春，赌上所有的金钱哈、哦，然后在这一次的那个国家考试有没有？哦 ，OK， 那哦这个意思懂吗？所以 Ore no pea wa 我的这个这一组哈、哦，哦他赌上了所有的一切哈、哦，再转东西哈、哦、，OK， 好我看一下。ゴロガスコト哦，对这个转东西的事情哈、哦，スペデ全部的事情，全部转球转笔有没有？
还有转什么？哦，OK。哦，转球、转笔、转什么东西？哦 ，Spade 都会什么？全部都很擅长的，都可以是很擅长。哎，Rolling Good Angie 哈，好，这个 Angie 是幼稚园儿童啦，好的简写哈。这个 N 是游击眼。啊，念错哈，游击眼。啊，是游不是游哈，游击眼。哦，幼稚园哈。儿童那种几多，游击眼几多哈，就是这个原来是幼稚园儿童。那你这个罗林菇哦，罗林菇是英文这边来的哈，罗林菇就旋转的、滚动的。哦 ，OK， 他说什么？他说我的这个组员跟我一组的要比赛的这个组员还是队员，他赌上了所有的一切在转东西。哦 ，OK， 然后。十倍的都可以哈，他是全部都很擅长的，他对转任何东西都很擅长的。Rolling Good Angie 哈的这个旋转的儿童，哦的这个转东西的这个幼稚园儿童，嘿。哦 ，Korogashi Bungoro 哦，好，他这一句其实哈，好，他叫什么哈 ？Korogashi 哈，其哦，你看一下哦。咕噜嘎斯，好，这个咕噜嘎斯是转东西，那它是用这个字的谐音，哦，咕噜嘎斯，有没有？本咕噜，哦，好，你这个本咕噜，哈，一般我们的文是念，一般我们的文是念本，那你这边很特别哦，这边写，这边是念混，好 ，OK 啊，它这边其实有翻啊，咕噜嘎斯是什么？哦，旋转还是翻滚，所以哦 ，Gorogas 是旋转还是翻滚？那你改成名词型哈、哦，变成动物名词型，变 Gorogas 哦，所以说旋转吧，翻滚吧，哈、哦，它是这个，它是这个音，它的音是这个意思，旋转吧，翻滚吧 ，OK 啊、哦。本 Goro 是凤舞狼哈、哦，这个原本文是念笨，它这念混混的话，很多人让人想成什么？混就是大便。哦，所以他这边就翻滚吧，凤舞狼，有没有 ？OK， 要解。哦，所以他名字是有谐音的哈、哦，说翻滚吧，凤舞狼。嘿，好，往下看。嗯，那他下面，加卡拉萨哈，卡拉是因为，哦，因为，哦 ，OK， 阿萨。沙就是那个鱼尾助词啊、哦，沙有点像那个有，还是像那个呢？好、哦，他只是讲沙的话是比较年轻男生在讲，沙有点那种有还是哪那种提醒对方，可是沙多了一点那种帅气的那种感觉。好、哦，好、哦，所以 Goro Kashi Bun Goro Dakara 沙哈，大是啊、哦，因为他是啊、哦，这个中文怎么讲？哦 ，Gorogashi Pugoro， 因为它是 Gorogashi Pugoro 哈、哦、，OK， 哦，这个卡拉是因为那因为放在后面，因为什么？因为我的同伴是 Gorogashi Pugoro， 所以要轻松的赢你们啊、哦，是应该是很简单的哦。好，那这边可以不用反哦，我先看下一句。好。好，吉纳明是顺带一提哈，顺便一提哈，顺带一说哈，哦，中文怎么？顺带一提哈，嘿，哦，顺便一提。好，顺便一说哦，顺便一说，很像我们中文的什么 PS 哦，顺便一说。好きな食べ物は哈，我喜欢的食物是什么 ？Roll cake 哈 ，Roll cake 是那种瑞士卷哈、哦，反正他所有的一切都堵在那个什么卷的东西上面，还是哦旋转东西上面呢、啊？所以他喜欢的食物也是那种什么？他喜欢的食物也是那种卷的圆形的哈、哦，他喜欢的是 Roll cake， 他喜欢的是瑞士卷。好きな食べ物はロールケーキ。音楽はローリングストーンズしか聴かないぜ。音楽はローリングストーンズ
他相当于这哦，他说这个音，他说喜欢，我喜欢的是瑞士卷，喜欢那种卷卷的。On ga ku 啊，我的喜欢的音乐是什么 ？Rolling gu，Rolling gu 是旋转哦 ，stone 哦 ，stone 是石头，然后这个子是复数哈、哦。那 Rolling gu stone 就是很有名的唱片公司叫滚石唱片公司。哦 ，shika kita nai ze 哦，那我们这个 shika nai 是只有只能哈 ，shika nai 是只有只能。哦 ，OK，、啊、这个 Z 就是哪哈 ？Shika nai 有没有 ？Shika 加动一加 nai 哦，这是句型，只有只能，所以我只有听这个滚石唱片。哦，所以这个哦，这个魂勾了哈，这个凤舞郎有没有？哦，这个文武郎哈、哦，那谐音叫凤舞郎，他不管是吃的还是听的，哦。还是他擅长的事情，全部都是旋转东西。OK， 好，我们今天上到这里。OK， 好。